洗的呀？来，是的，你给仔细的，是不是？走，跟着我走。好，好988自带进行时 ing。啊，好香啊！这个现在。有点大啊，脆啊，就是那个脆好大一点。这个听也才喝的，听着很义气。这完全靠力气的呀。不多了，这个我也可以吃。好呀，好呀，妈妈。你喝吧。你转，往上转，我一边转一边往上吃。一边转一边吃。这是我刚刚就搞出经验来了，可以了。可以了。这边揉的差不多了，马上就开始马上装模了。哎，这个还有血啊！这是老的黄花梨的，这不是黄花梨哈，榆木的那个模具，这个要快速。哎，这么大！把这混子扔了，把这混子还严点了。现在我告诉你啊，你们年是个年什么？这什么混子？这是干米，干米哈？干粉啊，干米当啊。时说分的管还忙，那块磨哈的，他磨不得东西，是他平时磨不细的，那块还给你磨细的，他用翻条磨。嗯。是因为打一刀哦，打一刀有挂效果。你看那个打那个。这个我也知道了啊，弄哈。反正也的去。加油哎！对吧？这个钱，没得那个的哈，没得电影的哈。我的名字好了。哎，咱们都我的耶。我差不多了。给我伸着点长。啊，行。把碗不得把我这样把接不起来。还是这儿，还得什么个贡献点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今天终于出太阳了哈，这是我们1个星期前做的那个加工的葛根淀粉，现在已经沉淀的差不多了，我们要把它倒出来，今天要给它晒出来。这个水特别清亮的看。厚厚的一层哈，等一下我们现场冲点吃哈，直接现场冲一点吃。这个好像还是没有特别的沉淀，特别紧，你看轻轻的划开，它又粘在一起了。你看，要马上。看，特别的干净了，
这个里面好像水还多，我们要用那个包袱给它吊一下水。我们拿一块，然后充电时尝尝，就搞一小块，这应该大概有20克吧。我们先去用那个温水给它稀释一下。我们现在用这个温水给它稍微稀释一下，就给它搅匀一下。那边好，这个能可以搅？我自己打，你再看着啊。我们那里边再烧水啊。你总是倒。哎，别捣乱，我妈妈在拍照，你看。你搞个小碗嘛，搞个小碗。好。稀释的时候一定不要放太多的水，你看，开了。要快速的旋转。我尝一下啊。看看我们如果判断这个葛根粉好不好的话，我们这边叫拉丝看。如果说拉出的是这种丝的话，就证明这个葛根粉它纯都是100%的，相当纯的。爸爸，你那个还没到，我会到的。特别香。看，正宗的葛根粉的话，它的有一股那种淡淡的那个土腥味儿。如果你买的葛根粉一点味道都没有的话，那肯定是我只能说呵了啊。第二种就刚才我讲的，看这个金丝啊，如果冲出来，当然了，这个有一个技巧的哈，有的可能冲稀了，它拉不出这个丝来。如果刚刚好的话，你看拉出这个丝，就证明这个葛根粉特别纯啊。这只是我个人的一种针对我自己家的这个野生葛根粉哈一种解释。那其他的人是什么样子的哈，我不能做绝对的判断。好，刚刚吃完我们自己家那个葛根粉哈，现在我们拿一个在我们在超市里面买的这个葛根粉，这是花50块钱买的一瓶儿，然后是1斤装的，然后我们同样也倒一点来做一个对比，一点那个土腥味的味道都没有。我们同样取一样的哈，取一样的，差不多20克吧，同样取这么多，还是用水稀释一下，温水给它稀释哈，给它搅匀。第二，我们开水已经开了，同样的开水哈，开始搅拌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你看，根本就没有丝，看到没？像浆糊一样的。啊，再给大家看一下哈，我可能有一点点没冲熟，但是你看到没？根本没有那种拉丝的感觉。我闻一下。一点那个土腥味的味都没有，所以说像这种，它就是我判断哈，就是100%的不是葛根粉啊，可能里边有一点点的成分，根本就不是。你看，搞出来像浆糊，一点那个爽滑的感觉都没有。所以啊，大家怎样去区分这个葛根粉到底纯不纯？就我个人而言，就是2点哈，一个是拉丝，一个是它的味道。刚送我一个邻居大哥哈，他那个突然那个结石，送他来医院，刚刚给他安顿完，然后我妈刚刚打电话让我买点大蒜和白醋回去，说在家里边吃点大蒜，然后增加抵抗力。我现在就吃。我来超市买一瓶白醋，打成有没？打成的。嗯。白醋。一醋。好。白醋行。然后我们再来买点大蒜，有没有那种白号的？有个啊。啊。有。多少钱斤呢？现在是6块多。6块5。好，我已经买完大蒜了哈，整个这个镇上你看都关着门了，今天是大年初一，我现在马上回去了。
好了，我们已经到家了哈。我们把这个大蒜给它剥干净，剥干净以后，等一下把这个醋啊放在锅里，再放一点花椒，放点那个辣椒，给它煮一下，然后再倒在这个瓶里。这个大蒜以前在外面上班的时候，经常烤大蒜吃哈，还挺好吃的。北方人爱吃这个大蒜，有的人就直接生吃。我也来尝一个试试。吃点消毒哈，增强抵抗力。你看，小朋友都帮我来剥了哈，你剥了几个啦？为什么那么多？快点剥。我只知道大蒜有这个杀菌的效果，不知道。你生吃啊？好吃吗？有点辣辣的感觉。啊？有点辣辣的感觉。辣辣的感觉，因为那小朋友生吃了一个，这几天吃没事儿。看看。我也敢。啊？我也敢。你也敢？对。你也敢？你吃一个看看。等一下。正好这几天在家待着哈，每天吃点大蒜，可以控制自己不出门，不跟别人说话，这是一个好的一个克制自己的方法。以前在北京上班的时候，爸爸你吃的。我吃了。这皮儿没剥好。怎么？好大。先坐这里。我们放一点盐，本来想放点糖的，因为家里没有糖了，没地儿买去，直接放点盐吧。然后再放一点点这个花椒。爸爸，我还不完啦。做完了。是你很厉害。刚刚我在家里找到一点这个香醋，然后两种醋都倒一点，白醋和香醋一块都倒点。这主要是把这个醋给它烧开了。好，那我们这个醋已经烧开了，直接倒在这瓶子里。不知道泡出来是不是那种绿色哈，刚刚好。好了，我们这一片醋泡大蒜就做好了哈，应该放一个晚上，明天就能吃了。现在村里都在倡议大家不要出门，然后正好哈，趁这个时间吃一碗大蒜，就更不用出门了哈，因为跟别人说话有蒜味嘛。非常时期，我们还是响应那句号召，不出门就是给社会最大的贡献。刚刚又来到我们这个大哥家哈，他今天是上山搞这个爬岩浆，又带了一根这个很紧树桩回来。然后这个树桩的话，我上次跟他交代了，我说根不要太深哈，最好是平的。他今天正好搞了一根上来看，这是之前应该是别人砍柴砍过的。你看这有那个脑桩，这上面还有一个什么藤子。他们说这个树桩如果之前砍过的话，它这个树上这个上面就会长刺；如果没砍过的话，这上面没有长刺。这应该是一个小叶的痴楠，又名那个金蛋子。看一下，这应该大叶的，这应该是大叶的，不知道这是公还是母哈。我觉得这个做盆栽的话，用那个盆刚刚好，这个根也不深，正好这么放上。大家觉得这个树桩才多少合适哈？这个树桩也没说价钱，反正呢我就给大哥买了2条烟，大概花了有将近100多块钱吧，帮我顺便带过来的。这个不知道能不能栽活，这个是我理想的一个树桩，给大家看。